喂，头家，你的访客来啊！哦好，你叫伊等者，我随过。歹势，请问恁总经理办公室伫倒位？伊叫我摕物件互伊。办公室伫5楼。多谢。不过总经理即摆无伫办公室呢。那安尼伊会伫咧倒？伊伫3楼的贵宾室。多谢。你真喊得来，真正是贵宾呢。你心爱讲话，我拢知影你要讲啥。啊，不过既然来我的公司啊，我介绍一下我的公司，让你了解我即摆的状况。我公司伫5楼，咱给他介绍啊。最近的业绩是一路成长，大家哦拢就无用的。对啊，我要介绍，这个就是业务部，所有业务哦拢是你负责。来，参观者。好。什么声音嘛？你嘛有听到？这是啥物件啊？落啊？哥，你有看到啥无？无啊。无就好来，继续介绍。来啊。哥，你有看到啥无？无啊。维新竟然是叫阮头家因小的，有啊哪会遮尔衰啦？这下害啊！我甲遮阮的代志，陈建宏已经离错。不管我讲偌济白臭话，那陈建宏一句话我就稳死啊！天公伯啊，是安怎你安尼对待我？我真无简单才捡到陈维新这支金锁匙，这下无啊，规组去了了。是讲，我爱回去嘉文迄边，至少伊还阁有姊妹仔相认，我阁有翻身的机会。啊，不过嘉文无可能向因姊妹仔赔罪，这条路敢行会通？你哪会来？建华。啊！你是安怎人看起来安尼戆是戆是的？我伫想公事啦，你哪会走来？你桌仔顶有遮尔侪公文，拢还袂处理，人又搁看起来安尼戆神戆神。我是无希望你还阁有啥物代志咧隐瞒我。我的代志你拢已经理错，我无啥物通好对你隐瞒的。
啊，你甲你前母的代志拢处理到好势啊？暂时拢处理好啊。歹势，工作的代志我无处理好，害你学袂想。你放心，我真好，无任何的问题。啊，毋过是讲哦，昨暗你走去甲谁人食饭啊？哦，我去找阮哥啊。恁哥哥？哪会拢毋捌听你讲过你有哥哥？可能是因为阮哥无甲阮住做伙，我毋则无特别提起。也是讲，既然你有哥哥，恁爸爸哪会无甲事业交予伊，颠倒互你做总经理啊？迄是因为哦，阮哥会家己创业，伊伫咧外口开一间快递公司。原来是安尼哦。阮哥真正是足厉害的，伊完全哦是靠伊家己一个人，嘛可能是因为安尼啦，伊才会遮尔无闲，常常无时间跟我见面。安尼，伊敢结婚啊？啊袂啊，是讲阮哥哦，伊条件足好的，那是安怎到即摆拢还袂结婚啊？啊，无结婚，伊敢有女朋友？嘛无呢，这有可能哦，是因为阮哥伊的眼光伤悬啊，毋才会到即摆拢无看到伊任何一个查囡仔。是讲恁哪安尼对阮哥的兴趣比对我搁较济啊？啊，就从来都毋捌听过讲你有哥哥，啊，即马知影啊，伊是你的厝内人，我当然会想要加了解一寡。你安尼讲嘛是有道理啦。若假使讲你想要加了解阮哥的一点啊，我当安排恁见面啊。我即马就打电话给伊。毋免，是安怎啊？啊，规定恁两个早晚嘛是爱见面的啊。你放心啦，虽然阮哥伊足无闲的，啊，毋过我打电话给伊哦，伊一定会见我。毋免啦。既然你都讲伊真无闲啊，我无想要去影响到伊的工课。搁再讲，以后拢会见到面，我想哦，还是顺其自然较好。好啦，就照你讲的，明天若是有时间哦，我才安排恁两个人见面。嘉文，你做恶梦啦，我才甲你叫清醒，是梦着啥？梦着我囡仔无去。莫有袂想啦，是恶梦啦，啊，别紧张。我叫医生，是发生什么代志啦？我叫他叫医生，医生。医生，医生，医生！我歹势，你看卖。即马决定陈建宏是维新阿兄，而且听起来因的感情袂歹，这声真正麻烦啊！若是维新这边，我看是机会渺茫。我还是爱替家己留后路，是毋是去甲嘉文注射一寡好听话较好？啊，毋过进前我对嘉文讲话这么凶，伊敢不愿意接受我？不管啦，好歹搏一摆，无定着嘉文会看到囡仔的份上，愿意接受我回头。进前叫嘉文甲囡仔摕掉，我话讲到遮尔啊凶，等下是要讲啥，才会当留掉嘉文。医生，多谢你。
你即摆心情足艰苦的，你想要哭就哭，想要骂我出气嘛无要紧，只要你的心情较好就好啊。即摆做啥物拢无意义。我的心情好歹嘛无重要。我真正感觉足绝望的。为什么我的囡仔最后还是保袂着？囡仔无去啊？我知我有心的时阵，是我甲阮翁去互祭祖约较上香的一天。我大姑昏迷不治，我那目睭受伤，伊气到要去找人拼命。是我用这个囡仔苦劝伊，伊甲我话听入去。我认为这个囡仔是阮的救星，伊在保护阮的家庭，保护我的翁婿。因为这个囡仔，不管生活偌苦，我拢相信一定有安定的一天。不管工课有偌无用，不管我有偌忝，我只要想到这个囡仔，我就阁有精神啊！就算我的婚姻有困难，我只要想到这个囡仔，我就阁有勇气。相信阿嬷关系会当恢复。我的囡仔还袂出世，伊就和我互相扶持，互相照顾。我这么打拼来维持这个家，想要互伊有一个好环境大汉。不过想到最后这个囡仔是保袂掉。妈咧想，这毋是你的毋对，人生本来就毋是一直遐尔顺的啊，每一项拢同款。为咱造成啊，就爱看互开，茫茫这个世间若是找无出口，会过甲足痛苦的。我的囡仔无啊，我的囡仔无去啊。我这个家感觉到我都维持落去，我真正想无，为什么江华对阮的感情这么无信心？我在歹笑的时阵，我安慰伊、鼓励伊，我可以竟然讲要用离婚，阮可以带来保护阮的婚姻。我嘛答应伊啊，不过换来的是离阮这个家愈来愈远。现在我的囡仔无去啊，我的囡仔无去啊，伊在这个家是不是就无牵挂？好啦好啦，你先莫激动，对你的身体无好啦，哦。我真正不知想到好一个家会变到安尼。我想不出一个原因，就算我婚姻啊毁掉啊，我来给我一个理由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会变安尼？囡仔无啊，等嘉文冷静落来，伊一定认为这是我的问题，伊袂对我。囡仔无去，这对我来讲算是好消息。就算陈建宏知影我甲维新交往，去甲维新斗我安怎？那我伫个维新面头前卖承认，互伊相信我，这个局我还是会当行落去。我要把握机会，赶紧甲维新结婚。